草屯北投国小幼儿园的小朋友，在老师及家长的陪同下，来到社区活动中心表演舞蹈，与长辈们互动，希望透过活动来传达轻盈共考、社区共考的目的。真欢喜哦，北投国小幼儿园的小朋友吼、哦，来阮社区吼、哦，来服务是大人，啊，佮表演一挂跳舞哈，是大人看吼、哦，啊，阿公阿嬷吼、哦，捶捶背啊，抓铃安尼吼，啊，我感觉这个举动是足温馨的啦吼、哦，啊，咱这是大人吼、哦，感觉讲哦，这有这小朋友安尼甲咱抓铃吼，会感觉讲哦。真的是一种温馨的感觉，真的是久久都可以能够回味的。他们还会那个抓铃什么，很好，抓得很好，很棒哎。啊，我觉得学校现在有多方面的教育，很好，很好，谢谢。小朋友也帮在场的社区阿公们捶背，稚嫩乖巧的模样，惹得长辈们开怀大笑，幸福满满。也唔好乱抓咧，咩？啊，都只囡仔抓足轻松个咩？囡囡仔算真欢喜啊！学校招生嘛真好，啊，幼儿园拢要满，吼啊，阮希望讲甲社区一个结连，吼啊，所以阮今仔特别利用这个机会，啊，阮带阮的小朋友来遮做一个表演，来遮甲关心遮个长辈，吼，咱讲种亲盈共学啦，吼，这种观念来讲，啊，互阮社区甲学校有一个好个结连，这是阮学校足希望做个代志，啊，这嘛社区嘛足欢喜，吼，阮这互相牵绳，啊，互相帮衬，互相牵绳就对啊，吼，这是阮个目的。镇长简景贤也前来向长辈们致意问候，同时也感谢幼儿园的师生精彩表演。让长辈度过一个快乐的一天。看到哈，咱社区来结合到咱北投国小哈，啊，这囡仔咧，用讲是非常非常活泼哈，啊，佮听话哈，啊，而且也是喏，你也看，伊咧，啊，过来的时吼，甲啊，咱这长辈阿公阿嬷咧，啊，捶捶背，啊，甚至伊佮玩游戏哈，啊，这啊，用讲是非常非常好哈，啊，值得哈，我们。啊，每一个社区来推广哈，甲在地的学校咧，啊，会当安尼连接哈，所以讲啊，啊，特别爱感谢北投国小咱的蔡校长，啊，甲咱社区的肖理事长哈，啊，对着这个结合的员工是非常好哈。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宝，透过活动不仅带动老幼共学氛围，也加深幼儿与长辈们的互动关怀，同时也是生命教育的最好实证。记者蔡世奇，草屯镇采访报道。